物，太难喝了，真的假的？太难喝了，这还不错哎。拍图吃鸡，白酒惊讶，白酒慌张。哎，今天是我第一次还没喝就开始拍片哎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CC Y Street， 我是 Claymore。那非常抱歉，因为我们今天跑出来玩，所以实在不太方便带 Circles 的头，但是 Circles 的灵魂与我们同在。Hi Circles。Hi， 大家好，我是 Circles 的灵魂。就是之前有跟大家介绍过，气泡酒是一种接受度非常高的葡萄酒。那尤其像我们出来玩的时候，其实我还蛮喜欢带气泡酒的，因为简单喝，然后接受度非常高。那如果有人想要把它拿来调酒或加一些其他东西的话，也非常容易。那单纯的气泡酒不是香槟哦，它的金额也不会太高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就来喝这一款。好，那它就是一瓶我们之前有讲到的意大利的 Prosecco。 好，那金额绝对不会太高，先快一下。那我刚刚已经开瓶完了，因为我非常害怕开片开到一半的时候直接把瓶塞不开，然后把相机打翻。好的，那今天我们基本上会尝试来做几款调酒，不然 Circles， 我们现在喝喝看这一款酒是什么样子的味道。所以今天我有份吗？前三集我都没有份哎、欸。有哎、欸，今天你有得喝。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耶！开心开心。好的，好，既然出来玩，我们就不能用玻璃杯，我们一定要就是走随手可得的纸杯。哇，希望这边的粉干爹干妈有机会可以赞助一下。好，那我转一下好了。为什么有干爹干妈可以赞助，说什么不好？哦，好吧。这口水来试看看，这汁不甜。对，虽然它是 Prosecco， 是不甜的 Prosecco， 但是其实它里面还是有一点点的残糖度，不过就是基本上你是喝不太出来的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做的事情就是，从各个面向来处理这支酒。如果平常不喝这种不甜气泡酒的人，第一次喝可能就会觉得说，哎，不甜不好喝。那我们可以非常简单的买一些方糖啊，或是白砂糖，或者是说像我们住在饭店里面的话，也许他会有送那种一小包加咖啡的糖。那我今天是顺便买了糖。好的，那因为我怕糖包太丑，所以我先把它装到了杯子里面。那基本上就是，反正加一点糖进去，好，加点酒。但我觉得这支酒的气泡感很清爽的，挺好的。基本上 Prosecco 的话，它的做法做出来之后，它的气泡也会蛮细致的。那酸度也有，这种情况下，如果你不太习惯喝不甜的饮料的话，加一点点糖，我觉得它的口感就会变得好。但是这个糖的拿捏比例呢，这个就真的非常看个人了。好的，哎，还不错。哎呦 ，OK， 这我 OK， 这很 OK。好，那第一个我们就是单纯加糖，让它的甜度稍微做一点提升。我觉得变得很像气泡的饮料，然后是蛮大幅度的降低了它的酒感。就是其实它只是加一点点，有点变成梅酒的感觉。梅酒的话，等一下我们会有更梅的吗？应该是吧。好 ，OK， 那再来讲一个，就是一个算是蛮传统的调酒吧。那个时候我们刚去法国的时候，老师有介绍我们一款算是法国人常喝的餐前酒的调酒的方式，叫 Geek。 那因为我们老师介绍的时候他不喝酒，所以他教我们的配方是使用气泡水，然后去加上黑醋栗糖浆，我记得。那
原始配方的调酒，好像是香槟，那加上一些比较黑醋栗啊，或是樱桃的利口酒。我们没有黑醋栗糖浆，那我们今天就用蔓越莓果汁来代替，基本上都是一些莓果类的果汁，然后加上气泡水。说实在，我自己也没试过，不过逻辑上是蛮合理的。第一个，它增加了莓果类的香气还有口感，那果汁嘛，毕竟它甜甜的，也会让这支气泡酒增加一点甜度。它调起来会像粉红酒一样吗？颜色上会了，不过喝起来的感觉应该不太一样，还可以，整个味道变淡了，气泡感还有一点。没关系，不喜欢就不行。还不错啊。哦。反正像饮料，真的没什么酒感的。我觉得可能因为比例上降低了，所以其实喝起来。因为我几乎是用1:1的调配比例，毕竟我不是专业的调酒师，那我也没有试过这样子的东西。如果喜欢酒感重一点的话呢，我们还有另外一个方式。好的，那想要酒精重一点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。好的，它就是一种利口酒，而且是一个趴数蛮高的利口酒。好恐怖哦。不会啦，这个野格还蛮常出现的，尤其在调酒的时候。我觉得它有蛮重的一些草本啊、药材的一种香气。排除惊慌。我让气泡酒跟这个利口酒的比例接近3:1哈。所以，如果你这边实验失败的话，排除惊慌可以加薪吗？实验失败的话，我就自己把它干掉。味道还蛮妙的，有点像宝丽雅迪的感觉。远方的摄影师跟排酒，我觉得不妙，还是这一段我们一起摄影师来做实验。其实喝起来的感觉还不错哎，你自己试看看。我以为这边可以请摄影师打打死，哦，这个颜色哦，我不行。一小小口，一小小口。哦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不喜欢喝药水的人完全不行，那个药草味超级重。哦，这个我不行。可是我觉得可能有些喜欢那种比较重口味的烈酒的人，可能会喜欢这种风味跟酒味很重的那种感觉。哦嘛，好的，不过我觉得还不错哎。那如果是像这种东西，可能接受度没有那么高。但是如果一些男生啊，或者是口感比较重的人，需要补酒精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方法也还蛮不错的。好，那对排球来说，可能需要更温柔一点的东西，我们再换。好的，我们就是很简单的加上梅酒跟柳橙汁，基本上这两个的香气呢，大部分人都可以接受。然后又有甜甜的，所以。再加上一点气泡感，我想应该会有不错的效果了。好，那梅酒毕竟它本来就有酒精的话，比例它高一点。排除吃鸡梅酒惊讶，排酒慌张。好哎，就是一个气泡梅酒的感觉，而且梅子的味道会被冲淡一些，没错。可是我觉得会有更清爽宜人的酸度。而且感觉变成是一种很清爽的梅子，这种青梅的感觉，你试看看。我觉得喜欢梅酒的人应该会蛮喜欢这种调配方式。但是因为 Circles 本人不是很喜欢喝梅酒，这真的太美了，就是很像你在舔酸梅那个外层那个味道，然后很像走进以前那种韩国店里面充满了蜜饯味的那个味道。这个反而让我觉得很妙，你喝看看，我先不说，你先喝。芬达奇苏，未喝先猜。你先喝看看，看你喜欢不喜欢。我不知道是这个柳橙汁问题还是怎么样，但它有一种药水味跑出来。因为我觉得它又是一个把皮味带出来的感觉，就是感觉蛮有那种皮的涩味的，就是果皮的涩味。所以喝到目前为止，你觉得可能直接加糖就好了？
这样。可是我觉得蔓越莓的不错。蔓越莓的还不错。好，那因为美丽果这个时候刚好，然后就顺手拿。好，那我们还有一瓶葡萄加葡萄，强强联手，会蹦出新滋味吗？喜欢葡萄。如果这则成功，我们是不是这样算不算是在酒里灌水的一种甜猪小？可是，在。虽然葡萄酒我大部分是直接单喝，可是葡萄酒拿来做调酒的配方，或者是拿来调其他的果汁啊，或者是调其他的酒类，这件事情真的是蛮久以前就开始。试试看吧，这个绝对没有问题，这真的绝对没有问题。因为你要想，气泡酒本来它就是，这真的绝对没有问题。真的觉得没有问题。葡萄的香气，然后加上气泡，然后加上一些酒精，当然它里面还会有一些柑橘的香气。那这一款白葡萄汁，它就是带有葡萄的香气，那只是我们把它整个葡萄的感觉提升了，然后又增加了甜味。所以我想这样配下来的话，可能焦糖绝对没有问题。它只是把一款不甜的气泡酒变成甜的气泡酒，加蔓越莓汁，我想加莓果类的果汁应该本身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，因为在葡萄酒里面或者是气泡酒里面，你去尝到一些莓果的香气都是非常合理的事情。那加这个甜的白葡萄汁的话，我想问题也不大，而且应该是非常 match， 因为你知道本身这个就是葡萄。好的，感谢今天，我们 Circles 的灵魂的参与。请问还有什么特别的问题吗？下次可以不要准备那么奇怪的利口酒吗？我觉得利口酒真的是一个蛮特别的酒，也许以后可以出一集再讨论，就是特别的调酒的工具。但是现在知道了，对于特派球来说，气泡酒加利口酒真的是太可怕。其实我们可以在 GIF 的概念上面，我们下次去玩看看。我们下次也许可以买一整排的利口酒，然后全部都把它拿来加气泡酒，看哪一个加起来最正常。那这一集可以邀请其他的特别嘉宾吗？可以啊，我们可以邀请。喝，我们可以邀请摄影师一起喝。好的，那今天就到这边喽，谢谢各位，请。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分享给你所有的朋友。然后，如果可以的话，你也可以尝试看看气泡酒，去加加看其他的饮料，或者是你家里刚好有 whisky 或 brandy 的时候，也许也可以加看看，来增加它的酒精浓度，然后加上一点气泡的口感，或许会有意想不到的滋味哦。谢谢大家，拜拜，拜拜。